嗨，我是阿汤。说到声音相关的产品呢，以往呢大多都是介绍耳机，那很难得呢，今天要来分享的有关于音响。以家庭使用来说呢，现在蛮流行Soundbar的，毕竟呢电视的音响呢做得再好，还是很难超越呢外接好一点点这个音响。如果是电脑用的呢，基本上也很少人会直接用萤幕内建的，再怎样的都会买一组2.1或是2声道这种左右的喇叭。今天呢，我们要来介绍一款同时具备音质、视觉享受的Soundbar，而且呢是目前业界唯一7.1、2声道的电竞Soundbar Oxys Sounder Pro Plus。首先呢，我们来看一下全部的内容物，包括 Oxys Sounder Pro Plus 主体、一个外接的控制器，还有遥控器，各种连接线，包括电源线、USB-C 连接线以及 HDMI， 还有一组呢底部的这个垫片可以替换，主要呢是差别在于高度。主机的部分呢，一共有8颗扬声器，包括呢5颗往前的这个声道，2颗往后方发出的声道，还有一组呢内建在里面的低音扬声器。另外呢，额外再接上去这个颈枕呢，还有2组扬声器，加起来呢一共有10颗。如果你接上颈枕去使用的话，就是7.1、2声道；拿掉颈枕的话呢，就是5.1、2声道。而且呢，还支援杜比全景声，用来看一些爽片的时候呢，会更加有身临其境感哦。那背面的连接方式呢，非常的多元，由左往右呢，分别是 DC in、Out in、Headset、Mic in、Controller、USB-A、USB-C、HDMI in、HDMI、EARC。那接上这个控制器呢，除了可以调整音量大小之外呢，上面还有2个按钮，一个呢是选择连接的方式。那连接的方式呢，我个人比较推荐呢，如果可以接 HDMI、EARC 的话呢，就接它。那如果不可以的话，至少是用 USB。如果是用来单纯听音乐呢，那连接蓝牙呢，我觉得很 OK。毕竟呢，蓝牙呢没办法达到零延迟，不论是玩游戏啊，或是看影片呢，都还是会有一点点细微的差异。另外一个按钮呢是切换 EQ 的模式，一共有3种模式，包括呢 FPS、RAC、MOBA。当然，说到厉害的这个Soundbar，重低音能力呢是不能少的。虽然大家没办法实际呢透过这个影片呢去听出 Oxys 这个音质呢到底有多好，不过呢，我们还是可以大概的透过这种震动感来看看这个重低音呢到底有多强大。再来是视觉上的这个效果呢，也非常的棒。作为一款呢主要定位为电竞Soundbar的音响系统呢，有 RGB 灯光的变化呢是基本的，但呢它这个 RGB 的灯光呢可不是随机变化，一共呢有2种模式。第一种呢是最基本的，它是跟随节奏还有音量变化。而这个展示的灯呢，是可以自行透过遥控器切换颜色。那相关的设定呢，也可以去参考使用说明书哦。第2种声光效果呢，就是支援电脑软体的部分，而且呢，它是可以透过电脑软体的设定呢，将这个声光的效果呢，比如说上面的 RGB 灯光呢，是跟随你的电脑游戏的画面去自动变更的。像这个灯光模式一共有4种，跟随游戏，然后跟随声音，然后或者是你自定采光，或者是场景模式，这有几种模式可以使用。那我们主要第2种要讲的就是呢，有关于跟随游戏的部分。这边进来软体之后呢，它是可以有9宫格去选择，看你要跟随游戏这个画面哪一个 part。那一般来讲呢，我们可以直接选择中间。那比如我选1的话，然后可以看到我们这个Soundbar上面的这个灯的颜色呢，它就会跟随游戏画面，然后去进行变更哦。像刚刚比较深紫色一点，现在比较浅紫色，然后现在变成红色，就跟随游戏的画面的感觉。然后橘色，然后有点白橘。好，完全是跟随的。这个在玩电脑游戏的时候，你会觉得这个视觉感受呢，跟声音感受是有连贯性起来的。好，那电脑软体的部分呢，它同样呢可以去切换呢其他的音频的律动啊，或是采光模式的话，是可以自己选择这个灯光的颜色。比如我现在直接选蓝色，它就会跟随呢我变成蓝色。那比如选红色，它就会变成红色。然后同样可以在这边去调整亮度。另外呢，还有场景模式，它会自动自己去依据你选择的模式去进行做变化。再来就是我们前面提到的音效的模式呢，一共有3种 FPS、RAC。还有 MOBA 这3种呢，也可以在软体面呢去做选择，或者是呢，你也可以自定义一个模式，自己调整这个 EQ 的部分。原则上，这个第2种模式呢，可以跟随游戏画面呢自动调整这个颜色的炫彩灯光效果呢，我觉得是非常酷的哦。当然呢，作为一款顶级的这个电竞Soundbar，不只是玩电脑游戏，玩 PS5 呢，也同样能够声效、视觉双重感受。我使用过这款 Oxys Sounder Pro Plus Soundbar 之后呢，现在有一种恨不得呢，客厅、书房、卧房都给我来一组。特别是呢，卧房呢，我原本的投影机呢，内建的音响就很一般般。其实我一直很想要更换，可是呢，最近呢，真是一试成主顾啊！大家看到电竞Soundbar时呢，千万别误以为呢，这个只适合用来玩游戏。不论你是要听音乐、追剧、看影片，其实都超级适合。再像这个
体积呢真的不大，录影时呢带去户外使用，应该还可以技压全场吧。我自己测试下来呢，搭配警枕这个7.1.2声道呢，再加上杜比全景声，我觉得在看电影的时候呢，比在电影院的时候呢更有感觉。因为去电影院呢看得正刺激的时候呢，有时候都会觉得那音响的全景环绕太大声，反而不太舒服。可是呢，用这个的话在家里看，我觉得完全刚刚好，非常推荐呢给正要入手桑巴的人。那这款真的是音质好，长相帅。那我们今天呢就介绍到这边啦。大家如果对这款 Oxys Thunder Pro Plus 有任何问题的话呢，也欢迎在底下留言。那我不是拍电脑哥，下次再见喽，拜拜。